接下来是进阶班的部分。进阶班的部分呢，我们这一次教的是 power chord。power chord 的意思呢，就是1度根音加上5度音，根音加上5度音。像我们 C 的时候呢，我们 C 按这个 C 的根音，然后 C 的5度音是 So， 那 So 呢，我们在下一弦这个 So 可以找到，所以我们现在是食指是按在第5弦的第3格，那无名指呢是按在第4弦的第5格上面，哆嗦，对不对？那我们可以再加一个高音哆，让整个低音的感觉更强烈。那高音嗦呢，高音哆呢是在第3弦的第5格上面，所以手指就是变成这3支在按，这3支在按，都是这3支在按。好，只是我们看根音在哪里而已，根音去做变化，根音去做变化。所以 C 这是 C 的根音，那换 A 麦呢？那我上课的时候有讲过，所以现在没有所谓的大3和弦和小3和弦，因为3度音都不见了，只剩下根音和5度音。那 A 麦就在这里，因为 A 是这个音是 A 嘛，这个音是 A， 那我们这样子就变 A5。那这样子呢就是 D5， 这样子呢是 G5。那我们来弹一次4和弦的 power chord。4和弦 power chord 我们弹，因为我们只有按3、4、5弦，所以我们弹的时候也是弹3、4、5弦就好，所以就是这样子哦。5、6、7、8，我们就半拍刷一下，所以变成这样子。那我们来试一次4和弦 C A 麦 D 麦D sorry G C。 好，这就是4和弦的部分。那4和弦部分我们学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进入I'm yours 的部分。I'm yours 的难的地方呢，它难的地方和弦不难，但它难的地方是在它的 tempo， 它刷法比较难。那刷法部分我在上课有画给大家了，前面4小节，对不起，前面1小节的第1拍，因为总共有4拍嘛，第1拍是闷音，那第2拍开始呢会这样子，恰勾恰勾恰勾的那种感觉，那是有点摇摆的感觉，所以我们这个节奏叫做 swing。那我来示范一次它的前面，我们第一个是 B 和弦，那 这是 B5 哦 ，B5， 然后这个是升 F5， 那这个是升 G5， 然后这个是E5。好，我们来一次哦，就是这样子。所以第1拍呢，就是会去做一个闷音。那闷音的部分就是手放在上面，但是其实手没有往下按，手是放松的，所以就会变成这种声音。所以第一下是这样子。那第2拍呢是掐勾掐勾。那掐勾的时候，勾完之后再放掉，这个就是切音，这个叫做切音。所以嘣掐勾，嘣掐勾，对不对？掐勾的时候弹完再放掉，所以变成嘣掐勾这样子，嘣掐勾嘣嘣掐勾嘣嘣掐勾嘣嘣掐勾，这就是整个的 tempo。那这个 tempo 一定要多练习哦，可以练习自己练习到闷音，也可以练习到切音。好，那我们来弹一次 I'm yours 的4和弦的部分，因为 I'm yours 只有4个和弦嘛，第1级、第5级、6麦还有第4级这样子。好，来弹一次看看，1、2、3，来。就这样子，对不对？就这4个和弦。然后我有讲到说，在那个转折的地方，2昂升4的地方，我们要按这个和弦。这个呢就比较特别，
它这个上面这个不要弹到，第1弦和第6弦都不要弹到。那中间分别是8、9、10、12，8第8格、第9格、第10格、第12格，这边这样子。那旁边的第1弦，我就故意用手指放在上面，它就会有闷音的感觉，它就不会出现声音。那我在第6弦的时候也是，就是用食指去顶住它，也是就变成这种声音。所以你在刷下去的时候，就只有2、3、4、5的声音，1和6就被我闷掉了的意思。这样子，好，那可以的话呢，跟着我一起弹一次哦。1、2、3，来。Well, you done me, you barely felt it. I tried to be true, but just so got melted. I fell right through the cracks. Now I'm trying to get back. Before the cool down run, I'll be giving my best. And nothing got everybody by the patient. I reckon it's get my turn to win some or lose some. But I won't hesitate no more, no more. It cannot wait. I'm yours. Well, open up my see like me. Open up plans and then you're free. Look into your guide, you're fine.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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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isten to the music at the moment, people dance and sing. We just one big family. It's our God, sing right to be lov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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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ve. 好，这个和弦真的大家要多练习，因为这个太难了。对，好，那我今天就示范到这里。那如果可以的话，大家就记得把整首歌练习完这样子。好，就这样子咯。